我小学的时候学过一篇文章，叫做《大森林的主人》，讲的是俄罗斯作家乌斯季诺维奇和恋人朋友在大森林里吃饱喝足度过一晚的故事。让人印象最深刻的是文中烤松鸡的环节。松鸡是松鸡科松鸡属的走禽，大多生活在北方亚寒带针叶林中，在很多俄罗斯的文学作品中出现过。在我国主要分布在大兴安岭，是国家重点保护野生动物。松鸡呢是我们不能够吃的，但是我可以尝试的去找一下那种家养的山鸡。啊，养的山鸡有啊，有山鸡的。这是麻鸡吧？这不是山鸡吧？没有山鸡吗？这个就是山鸡嘛，这个就是山东方养的鸡，到我这儿来了，都是要关在这里面的。这是自己养的吧？不是，这是抓来的啊。这是什么鸡呢？野鸡，这正宗的野鸡。你自己养的是吧？不是山里抓过来的，人家乡下的。跑了好几个家禽市场，发现有个市场有卖山鸡，但老板坚称他的鸡是野生的，说的我都不敢买了。您好，欢迎进入南昌市野生动植物保护管理局。喂，你好。我在那个市场那边看到有人卖野鸡，情况属实，他会跟相关执法部门联系反馈，然后进行市场整顿的。最终还是买了一只土鸡来代替。虽然没有松鸡，但我托一位朋友联系上了黑龙江大兴安岭鄂伦春族曾经的猎人郭宝林先生。他小时候住在深山，以打猎为生。我们一起来听听有关松鸡的故事吧。它这个体型大吗？一个大的7斤，小的4、5斤吧。是什么样的味道的？有点松树的味儿。有点松树的味道。啊。那是因为它会吃那个松树的种子是吗？对，它吃它的松树的那个针，它吃坚果。吃毒蛇，还有雅各达。吃毒蛇。猪是是什么？蓝莓。蓝莓。还吃蓝莓啊，好可爱。对。那时候很多是吧？对，那时候多。现在就不多了。现在有点看不见了。是吧？现在成了保护动物了。现在。鸡呢已经准备好了，然后我们现在去山上捡一些柴火。经过上一期的历练，我熟练的找到了很多。正当我兴高采烈的收集柴火的时候，我突然感觉背后有东西在蛰我。我回过头去，倒吸了一口凉气。这座山的蚊子似乎很久没有见过活物了。我的到来让他们饱餐了一顿，结果实在是太惨烈了。材料准备好了，接下来要开始制作。按照原文中的做法，我先将鸡用荷叶包裹好，先烧一堆火，再在烧火的地方挖一个洞。可是挖着挖着，我发现不对劲儿，看看我挖到了什么？一个蚂蚁窝。没办法，只好重新挖一个，将包裹好的鸡放进洞里，表面上盖上薄薄一层土，在上面再烧一堆火。文中提到，等我们把衣服烘干，松鸡也烧好了。我也准备好了一件湿衣服，希望等湿衣服干了，鸡也能烧好。不断添柴，耐心等待，大约2个小时后，衣服干了，我将鸡取出来。表面的荷叶有点烤焦了，但是并没有弄坏。轻轻撕开荷叶，一股清香扑面而来，看起来相当不错。表皮焦黄色，上面还附着一些油水。我撕下一块翅膀才发现撕不下来，这下糟了，还差些火候。第二天，我重新买了一只鸡再烤，这一次整整烤了3个小时。扒开荷叶，一只让人惊艳的烤鸡终于出现在眼前。它的表面是金黄的，却没有烤焦。它是一只烤鸡，却有清澈的汤汁。它被埋在土里，却带着炭香。轻轻撕下一只鸡腿，肉质松软，表面包裹着一点点金黄的油。咬一口，香滑嫩。我真的从来没有吃过那么好吃的鸡。可以说，这只鸡同时集合了烤鸡和蒸鸡的优点。回过头来重新看那些文字，你觉得别人可能就是随便一写，但做出来才发现人家都是真实经历。虽然大费周章做这道菜很辛苦，但结果却让我感动。我一直觉得只有真实的美才能在经历了时间的淬炼之后依旧动人心弦。文字是这样的，那些经典的作品是这样的，人生也是这样的呀。